电视是你家不？对对对。给电视打着吧，我看一下。哎呀，进门啊！哎呀。 什么时间开始的？一直也没好啊。一直也没好啊？不能吧？你说那多长时间了？都多长时间？能有10多天吗？完我这一天没来家。啊，这2天没来家。完了，昨天回来还是那样事儿。播2台我看看。这怡红台还行。啊，你播个台。别播行的，播不行的。播。10来天了。那可不咋的。 我前2天来你家来过吗？来就你来呢。前2天啊，嗯，当时行不？不行吧？完你说，完我他一段行。我给你播哪个不行？有印好了。啊，就是晚上8点以后就好了。好了。完事后又不行了。啊，对。你看都就这样听到了，有时候咔一响，我像要爆炸似的。现在是轻的，现在是轻的，更完了，停下一条小没法看。先看车信号吧。你那盒呢？那盒在那屋呢，那白盒。我那回来是咋说的呀？你是说先看吧，我回去那啥看看。回去看我完我也没给你去电话，让那边在家吗？那回是外边线路的问题。 是吧？完我那合计你是回去整个线。完后你这没事了信号啊？这怎么还能出这个呢？这信号都足够啊。等会儿啊。你这一天太忙了。哎，这2天活多。对。 这下雨有关系吗？不是下雨，这你这个毛病呢是上回是外边线路的问题，我修完事儿了，但你这回这不是线路问题了。那是什么？你这个我先给你重做下头子看看吧，是不是头子接触不好啥的？你这信号这一红一绿，就证明外线已经是没问题的了。你这有灯没打一下呗？你这里头，哎，这也不亮，这外皮没给漆。哎呀，行，我重做一下吧。手电呢？不用了，不用了。上回那回有挺多家出那毛病，完事儿好使了。啊，不管你一家这样。对。就那两这灯就一红一绿，就证明外边没。对对对对。上次你外边有病，俺这灯是啥样式的？我也记不住了。咱没瞅。你那两天我这搁外边跑姥姥家了，所以说要我说我都记不住你家这上回来是啥样的。你这面积能到哪户为止啊？整个马上家。多少人呢？维修啊？2。哎呦，我就俩人跑啊？对呀。你贵姓啊？我姓戴。姓戴呀？对。还一个姓啥？姓孙呢？不是。另一个你没看着过，他一般不进屋。这回你再进屋看电视有没有？还有没有？没有了吧？这可是太严重了，这从上到下。我看看一会儿。博呀。用上我的想法。那盒搁哪儿了？这儿呢。我看这头呢，这头。你过来，你看看哪台严重，哪台不严重？等会儿我把这头也重做一下子吧。
哪个台？前面看哪个台不好的？对，昨晚上看这也是严重的。老师，您别着急啊，慢慢想，慢慢想。昨晚就这严重的啊？昨晚上我就看这台了，他气的不看了，我对付看吧。模样都，得播播你那新闻台我。你现在找一找，他也是很偶然的听周围的人告诉他说啊，你这不一直是这个台吗？找到了，他才和我变了吗？变了。但是你这就知道这几个台，一刀一刀，剩下是吧？现在是没事了，那玩意儿看着吧。行。啊，我进屋的时候有一点，现在是一点也没看着，到时候先看着吧，有事再打电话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午夜，不知道大家伙还记得不记得？前阵子我这边不是有一回上级的机房，这有人在调试，造成我这边大面积的马赛克，这我维修了很多家，这其中呢就包括这家。当时我进屋的时候呢，这家的电视全是马赛克。这正好赶上这上边机房的技术人员给我打电话，说是他那边再调一调，让我搁用户家瞅着。这在他调试的时候呢，我就到外边看了一下他那个小光机，我就看这小光机没啥问题啊。当我再回到屋里的时候，哎，这电视就正常了。当时我以为是在上边机房给调试好了呢，现在想一想啊，应该跟上面调试没啥关系，就是那个同轴电缆和这个小光机的接头接触不良。我当时碰那个小光机的时候，哎，可能当时就接触上了。当我走之后呢，这老太太可能是整理了一下，哎，又碰了一下子，这电视就又不行了。我记得我以前就说过，在我们最开始工程队给入户的时候，当时有一个新手做那同轴电缆的时候，就是把那个同轴电缆的屏蔽网直接给嘎掉了，再做冷压头直接就给掐上了。像这种呢，就很容易产生接触不良的情况。这回呢，我把就是外边和屋里这俩头全重做了，这以后应该就没啥问题了。行了，今天视频就录到这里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